这些脚疼，磨到疼，然后那个地方还会起泡，我整个脚底板都被走平了。尤其是那个脚掌的那边。这边疼痛怎么办？权威专家带您踏遍足踝疼痛地图，解决脚上的那些疼痛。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健康之路节目，我是丁西。本栏目由吉林敖东安神补脑液独家冠名播出。那今天大家看到了啊，我们的舞台上呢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画面，我们要照顾好我们的这双脚啊。我想问问大家，这双脚都怎么样？甜甜阿姨，大概30年前我曾经摔过、摔过把脚崴了、崴了以后就成习惯性的就崴脚，而且老是这一只脚，所以现在这个脚走不了长路，要穿着鞋不舒服，真的就半个小时就得找地方休息休息，出去玩啊，逛公园啊，走步啊，都受影响。我很喜欢买漂亮的鞋，高跟鞋，穿了高跟鞋以后气质就提上来了，然后一提气人精神头就好，但是特别容易夹脚，就是自己作的那种，是不是？对。人杰呢？我运动比较多，打球啊，羽毛球，各种球，而且还爱跑步，但是呢就是我脚后跟儿运动久了之后特别的疼。哎，佩云，我是非常爱走路，然后呢我又非常爱旅行，所以我就会一直一直不停地走。有一次我在厦门旅行，一天我就走了3万多步。为了集那个邮戳嘛，那个一本就是各城市的每个地方都有邮戳可以集，我基本上算是把鼓浪屿啊，然后白城沙滩呀、厦门大学啊，我走了一个遍，就感觉自己脚底板都被走平了，脚底很痛，尤其是脚掌的那个位置。佩云说他走过这个3万多步，我在兰州城走过26000多步，目的是为了吃。但后来呢，就江河日下，脚是越来越不行，也是因为有过运动的损伤。剧烈运动之后，就是第二天就下不了地，就走疼。慢慢就锻炼，越锻炼这个脚啊，疼得越厉害。所以现在基本上都已经站着走道很费事了。我现在计算特别精确，怎么能少走？怎么能让计程车给我开在床边上？然后我一翻身就到炕上这种状态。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请大伙儿呢把自己这双脚上的痛点呢都标注下来。来，有请各位。我疼的地儿还挺多的啊、一个呢是大拇指外侧这个地方啊、哎会比较疼。我走多了路以后我脚心会疼。还有呢啊这么多啊。对，毛病比较多，都是自己做出来的。你把大家都贴了的就得了。对，然后还有就是全部都在你身上，就是这个骨头啊，脚踝这个骨头，哎，我们叫脚眼睛那个，也非常容易疼。都贴满了，也没给我留地方啊！那我凑合贴行吗？基本上我是在这个踝子骨下边啊，脚这个上边这块位置，这是第一个，然后再有呢就是脚后跟这个位置，你看这不是连在一起了吧？这就行了，这是我的位置啊。我们看到大家已经把这些痛点呢都贴到了板上，那么这种痛点是如何产生的呢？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如何来缓解呢？接下来我们就请专家为您答疑解惑，掌声有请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同仁医院足踝中心张明珠主任医师，欢迎张主任。张主任好。大家好。林夕好。很多人都会觉得说这个足部呢会有很多不适的状况，这些疼痛是如何产生的呢？我们结合道具请张主任为大家讲解一下。这里呢是我们脚部的模型，我们的脚构造呢结合的特别科学，脚部的骨骼呀就像钢筋组成了支架，这些肌腱呢和韧带呢就像斜拉索桥的钢缆，把我们的整个足部啊结合的特别紧密，其中之一出现一点问题呢，我们就会出现呢各种各样的疼痛。
咱们一一来梳理啊，按图索骥。首先，我们从刚才我们的嘉宾标注到的这个大指的外端这里，这个是吸尾贴的，对不对？我呀，特别喜欢穿高跟鞋，尖头的那种。对，就感觉这个大脚趾和那个二脚趾就越离越近，越离越近。后来甚至有过交叠的时候，非常的疼。大脚趾外面这个骨头已经开始疼了，磨到疼，然后那个地方还会起泡。这里为什么会常常发生疼痛的状况呢？这个呢叫拇外翻。那一般最常见的疼痛啊，是在我们大拇指的内侧。拇外翻呢又叫大脚骨，就是我们这里多出一块，主要呢是由于我们大拇指这个叫指骨啊向外倾斜翻转，而内侧呢这里就鼓出一个大包。穿鞋而且比较挤的时候会疼，休息的时候就不太明显，跟我们穿鞋有关。还有一部分是先天的，女性遗传，90%呢是我们的女性。那我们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我们如何来判断说可能是我逛街走累了，还是说我是由于拇外翻引起的疼痛呢？如果是很典型的还是大拇指这里疼痛的，大部分还是拇外翻。在节目的录制之前呢，我们把今天到场的五位嘉宾的足部呢拍了一个特写，我们一起啊放到大屏幕上呢，请大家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如何来判断。这是西伟的足部的特写，我们来看一下它是否存在了拇外翻的这种状况。用这个尺呢沿着远端指骨呢画一条线，在旋转角度啊对准近端叫折骨，再画一条线，我们就可以看这个角，它叫折指关节角，叫拇外翻角，13+7=20°。那细尾呢就属于中度。这是我自己矫正过的。我记得是在我怀孕的时候，那会儿就安全起见也不穿高跟鞋了，而且那会儿我拇外翻已经很严重了，我在家里长期在家，尤其坐月子什么的，穿那种很松软的那个拖鞋，然后我就买了一个矫正器，像那种贴布一样的，我就把它贴在脚上，因为在家里又很松嘛，那个拖鞋是很宽松的，然后基本一年的时间我都没有穿高跟鞋，所以我现在这个脚是掰过来了。今天的呈现是因为你多日努力的结果。对，这已经是好的了，跟以前比。甜甜阿姨，甜甜阿姨呢是有一点，我给大家再测一下，先画远端大拇指，这个角度有点大了。这个尺在旋转，对准近端叫折骨。这个是多少度？拇外翻角24°，属于中度，比细尾还大一点。人杰呢？人杰呢、也是很正常的。对呀、这一条直线，不用测了。它这个不存在拇外翻的情况。不存在的，就是王磊的呢，基本算拇外翻算正常的。佩云的脚呢？这是正常的。拇外翻的分度是超过15° 以上，就是拇外翻。15到20是轻度，20到40° 呢是中度。那40° 以上就是重度。其实我们从这里可以看见，从左往右啊是正常的、轻度的、中度的、重度的。最后那张是真实的吗？对，这是我的病人。哎呦，看，我们简单测一下，基本上已经是36° 了。如果我们这边再来一点，那又是，这相当于快20° 了。拇外翻角那就超过50° 了，所以那这个就是比较严重的。就叫我们重度拇外翻。我有个最好的朋友，就是最严重的那种倾斜到倾斜过去，对，50°、60°的。他跟我们一起旅游，一下去问导游，这个景点大概需要多长时间？基本上啊，超过半个小时他就不下车了。他那脚走就特别疼，37码的脚，要穿39到40的鞋，还得买肥的。大的，对，所以他特别痛苦。我这中度，我这属于是后天的，对，因为我呀脚比较大，40码的鞋，但是呢咱们基本上生产到39，所以我这40的脚老攒在39的鞋里，而且呢过去也好看，穿跟的带尖的，所以我这脚啊就后天有点就偏，但是呢我这个啊不疼。那如果不疼，那我们能不能就不管它？只不过是可能它长得不那么好看而已。我们要不断的观察，有的呢拇指外翻不是很严重，它穿鞋也很疼痛。还有问我们也发现它的拇指外翻比较明显，但它一直不疼，但是随着时间延长，拇指的外翻会引起其他的问题。大拇指的
它比较强壮，当它歪翻的时候啊，就会把其他的脚趾头第二、第三、第四呢挤坏，有各种的其他组织的畸形。最典型的叫起胯趾，它就骑到大拇指上去了。穿鞋呢，它就会蜷起来，蜷起来呢，这里就会磨出茧子啊，就会疼痛。我妈妈现在两个大脚趾和二脚趾是交叠的，她只能穿柔软的布鞋，她那个地方是不能碰的。刚才说会遗传，真的会遗传。我妈妈有母外翻，我姥姥有母外翻，就我们全家母外翻，而且我妈妈现在比我会更严重。您的病人当中哈，这个母外翻比较严重的会有什么样的后果？疼痛会影响我们生活质量。我有的病人呢，走过200米就是很疼。你看他旅游不能旅游啊，连亲戚朋友串个门可能都困难。那当然还有一些比较严重的，这里鼓个大包磨出泡来了。如果有糖尿病，那这个泡一破损之后啊，很难自愈，那就会出现溃疡甚至溃烂，糖尿病足。我有个病人呢，就因为母外翻加着糖尿病，最后呢延误治疗不得不截肢了。天哪，真的没法想象母外翻最后能导致截肢这么严重的后果哈。那么如果我们已经发现了说哎，已经有母外翻的这个趋势了，有没有办法让这个母外翻的进程延缓一些呢？有一些预防和康复治疗的手段。那接下来我们就掌声有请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同仁医院康复医学科陈亚平主任医师为大家呢做演示，欢迎陈主任。因为这个母外翻畸形以后呢，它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把这些问题给它解决掉。第一个呢，母外翻畸形以后，脚就有一个向外侧倾的这个趋势，外侧的关节囊呢可能就会松一些，里边的关节囊会紧一些，母收肌它的这个肌肉呢会紧，拉着它往这边走，像个弓弦似的拉着它。我们就可以做一下这个关节囊的牵伸。我们在家里呢随时有皮筋儿，可以用这个一个两个或者是三个，你看看它力量的情况哈。然后呢我们把这两个脚趾头套在一起，哎，这两边有牵拉的感觉，撑开了以后持续30秒。我们在掰的时候，我们到底是要往下这么掰，还是说我平着这么掰呢？我觉得平着拉的那个使的力量更大，对，这样的话还有个靠力量，对，不大。30秒以后你可以放松，休息10秒钟，再进行第二次，再撑30秒，再撑30秒，重复3次到5次。再有呢，我们在走路的时候，由于你疼，你可能就不敢抓地了。我们再做一下内在肌的训练，就是抓毛巾，脚呢把这个毛巾抓起来。这个把它捡起来难度有点大，说实话。对，停留10秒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放松，重复10个是一组，每天做2组。让你的足底下更稳定一些，我们再做一次。还有一个问题呢，母外翻时间长了以后，大脚趾头会出现关节炎，活动受限，屈呀、伸呐、就会出现问题。那我们就可以练一下它的这个关节的活动度，可以这样，这个被动的练，往回掰，掰到极限，然后30秒，然后放松。往下掰哦，还往回哎，往回掰也是持续30秒，然后回到休息位，重复3到5次。这个区域有点酸，我们练完了以后一定要有酸胀的感觉。如果你没有这种感觉，说明你练得不到位。但是你这种酸胀的感觉呢，休息2个小时它就消失了，证明你的量是对的。如果它没有消失，你的量是大的，你第二天在练习的时候就要减量。这是一个关键点哦，大家一定要记住，并不是练得越多劲儿使得越大就越好，一定要量力而行啊。那刚才西伟说到一个关键点，就是之前你会佩戴一种矫正器嘛？对啊，那这种矫正器效果怎么样呢？亚平老师，如果就是有些人已经到了这个中度的母外翻了，又不疼又不太需要手术的时候，我们可以用一些矫形器。那这些矫形器呢，实际上它并不是说把我们的这个畸形完全矫正过来，只是你佩戴上它以后延缓它的发展，这是第一个。是第二个，可能让你的这个足趾呢更舒服一些。那我们给大家展示看一看好不好？我的脚趾比较偏长，
哦，把大脚趾给它固定起来。固定起来，对。你看我这样一拉，哇，它是这样的，对，它就过来了。它是硬要把它拉过去的，对，被动把它拉过去。也就是说，我好像这样弯着腰呢，它要像这样，一个舒展的这种感觉。对，就让它拉开了。它其实是一个脚型塑形的装置，但它其实并不难受。它这可以穿在鞋子里边，对，我就是睡觉那会儿都带着，然后穿拖鞋在家里面，这样就不受任何的影响。哎，这个很好哎，你看。你看就不一样了，你看这两个脚，这个大脚趾和二脚趾还有交叠的地方，所以一看立马这个脚趾的角度就已经好像回来了。如果你现在再拍照片去测量，它可能就是一个正常的了。百平老师问一个问题哈，您刚刚说这个矫形器它更多的是延缓，如果要治疗的话，是不是还是第一和第二个动作会有效果？第一和第二个动作呢，其实就是治疗它引起的一些功能障碍。但是如果你要是治疗这个畸形，实际上最有效的还是手术治疗。但是并不是说是所有的这个母癌翻畸形的都要做手术。你像比较轻的、中度的、没有疼痛的，就可以不做手术。好，但是平时我们也可以用刚才陈主任为大家介绍的这些方式呢，来逐步的改善和调整。我们把掌声送给陈亚平主任的详细讲解，谢谢您，谢谢。那接下来这个环节特别有意思啊，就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这个穿鞋穿的对不对，那是非常讲究的。所以今天我就给大家做了一个错误的示范，穿了一个高跟的尖脚的尖头的这种。缘分，你今天穿的什么鞋？来，你看这个缘分，这个多高？我们工作状态都是要穿这样的鞋，12厘米高跟鞋。尖头好看呢、啊，这还有一个缘分，对的。阿姨也来了，阿姨也来，示范一下我这个根儿要比我们矮一些，也是尖头的。这还有一个缘分，你也穿了一个尖头鞋，不知道以为在卖鞋呢，就说你看选哪一款，肯定选我这个舒服，我这个漂亮。他们可能工作跟我不是一个性质，我是圆头的啊。我们四位是尖头的，我们请错误的示范来到台上，再给大家详细的展示一下。好了，好。那究竟谁是错误的示范呢？我们请张主任来点名吧。台上的五位嘉宾里啊，只有呢王磊呢是最好的，因为他的鞋呢头是圆头的，又不是高跟的。来，我们听明白了，四位都台上，四位都上来，对。大家有一个共同点啊，都是尖头鞋，大拇指啊特别怕这种前面特别尖的。鞋头直接挤压就大拇指，容易发生这个母癌翻。尤其呢，像我们细伟啊、黑云的高跟尖头鞋，对我们的拇指外翻影响特别迅速，特别明显。当我们的足跟升高的时候，我们的前足受的压力就大，大拇指呢，其实受的压力要50%以上，大拇指就会向外翻转，形成母癌翻。那这个也是我们。后天性母癌翻的主要原因。就日常生活当中，我们怎么去来恒定这样的一个是否过于这个尖头啊，过于挤脚了呢？我这里给大家也是做一个小测量，细伟吧，来，细伟您坐着，借您的鞋用一下。好，我们测量一下鞋底宽度，就算它最宽的地方，8公分还不到。然后我们再测什么呢？来测一下。我们的脚部叫足宽，看到这里呢都快9公分了，那也就是说这个鞋呢将我们的脚呢挤进去1公分，那如果整天这么挤的话，那直接呢就把大拇指挤到歪翻了。尤其是一种尖头鞋，我们这个脚呢大拇指是直的，给它放进去之后呢挤成母癌翻了，不合适的，然后硬要让它合适，所以是硬挤，回去就把这鞋扔了。但有时候是职业的关系，比如说像我穿这个鞋，我只要但凡不需要的时候，立刻我就会换成这个舒服的鞋。平时因为工作的时候，因为播新闻啊，所以要主持一些活动的时候，你就得全套嘛，所以要搭配起来好看。很多时候是我们身不由己。任杰还在挣扎，请张主任赶紧讲解一下，我们生活当中应该穿什么样的鞋是相对比较理想的？圆头的比较舒服，然后呢，平底或者是带一点小跟儿。如果实在要穿高跟鞋的话呢，有两个选择，一个呢穿这种8公分、10公分的鞋呢，中间可以休息一下，1小时我们可以换一下平底鞋，给我们脚趾一个喘息的机会，不要一直挤压它。第二呢，就是说我们可以穿稍微矮一点的，
比方说5公分，气质也能出来，然后呢也很漂亮，对我们的拇指挤压也没那么严重。这个研究表明啊，这个高跟鞋在8公分的时候，我们大拇指前足受的压力会增加80%以上，所以后跟啊你降低一点，那就会可能避免我们外翻的发生。天阿姨这个他跟天天阿姨这种粗宽，那我们站的就比较稳，所以呢就比我们这种尖跟的能舒服很多。所以以后还是要把这个高度还有它的这种形态包括它的这种坡度都要降下来了啊，还是以足部的舒适为主。好，掌声感谢四位嘉宾，谢谢，谢谢张主任，谢谢，请上车休息。那么沿着我们的足踝地图我们再往后捋啊，刚才我们讨论了拇外翻，那么现在我们重点来讨论一下足心痛的这个问题。佩云是一走路就会这个区域就开始疼吗？因为我非常爱旅行，我是喜欢就是做一个非常详细的攻略，然后把能去的这个城市该去的地方我都去一遍，所以经常就是一天2-3万步这样走下来，脚掌那个这个位置就特别特别的疼。对，我就会回去泡个脚，感觉好像能让自己舒缓一些。然而并没有是吗？然而作用微乎其微吧。我是特别爱逛街，能从这个商场开门一直逛到商场打烊，然后就那个脚心就真的是很痛很痛，回去就是自己捏呀或者是泡脚啊，我觉得都没有办法缓解。那么刚才两位所描述的这种足心痛究竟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这个呢叫扁平足。扁平足的疼痛呢最常见的就是在脚心这里，在我们足弓这个部位。佩云呢他的前脚掌疼，这个有个病的名字啊叫折痛症。这个折痛症是什么意思？那我们脚上前足2个主要的骨头，这个呢叫趾骨，一个呢我们临床叫折骨，新华字典念趾，为了区分在我们临床的习惯呢叫折骨。像我们佩云前脚掌这个疼呢就叫折痛症。那是不是因为走多了引起的呢？这个都是足弓引起的。我们脚部啊是一个弓形的，就像弓箭一样有弹性的。弹性呢一呢是靠我们骨骼来维持的，另外呢还是靠我们肌腱和韧带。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肌腱呢非常重要，叫胫骨后肌腱。它就像我们弓箭的弦，它有弹性，它拉在呢我们足底，就形成了这个纵弓，纵向的叫纵弓。那还有个足弓啊是横向的，叫横弓。那这个足弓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起到的是一个缓冲啊减震这样的作用，对吗？是的，足弓就像我们汽车的减震弹簧，比方我们在走路或者甚至跳跃的时候它就会起到一个缓冲，另外呢也是保护我们的足底。疼痛呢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个弹性机制消失了，它足弓变平了。我们足的内侧纵弓啊正常呢是脚后跟着地的，大拇指这边着地，但是一旦足弓塌陷以后啊，我们一般是脚心这里着地了，着地之后呢就直接戳在地上，撞击在这上面就会出现脚心的疼痛。那对于前面的横弓同样的道理，我们横弓呢正常呢是大拇指低，2-3指比大拇指呢高，是这样的正常的。那如果出现足弓塌陷以后啊，就大拇指呢逃避了，它更高，而2-3指呢更低，那走路的时候2-3指就先着地，就会出现2-3指这里的疼痛。这个就是我们最常见的折骨痛的部位，在我们前脚掌。这个呢就是我的一个病人，我们可以看见他的双脚的2指下面有一个颜色变深的区域啊，这个就是胼胝体，也叫老茧。所以他力都集中在这里了，长期以往的这个磨损是就导致了这个区域出现了老茧。出现老茧了之后他这里这个压力没有减轻，实际上呢还是很明显的疼痛。那这种足弓塌陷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这呢有2个原因，一呢是先天性的，更多的是我们后天获得性的，就是由于我们足部的骨骼、关节、韧带、肌腱呢老化，它的弹性呢就消失，就像我们橡皮筋一样，我们新买的橡皮筋呢弹性特别好，一拉它就弹回来，但是
时间很长的老化的橡皮筋一拉甚至断了，那就出现了塌陷。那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是不是也可以通过某种测试来判定一下自己是不是属于扁平足的这个范围呢？是的，我们在家里啊也可以进行自我的一个小测试。足底呢均匀的沾上水以后啊，踩在 A4 白纸上，我们就可以形成一个足印图。通过足印图呢，我们就可以判断您是不是扁平足。那今天我们现场就请我们的几位嘉宾一起来做这样的测试。好，有请工作人员。我们的脚印已经测试完了啊，我们要请张主任给大家讲解一下啊，究竟谁会有这个扁平足方面的问题。首先告诉大家怎么看，我们这是刚才我们测的足宽，就是前面最宽的部位，再看我们脚部最窄的部位，这里接近二分之一基本就正常的。佩云的足印图啊，我们首先看纵弓，纵弓呢它的宽度和前脚掌的宽度呢比例差不多，接近二分之一，这个纵弓是正常的，说明它不是扁平足。但是它的前脚掌啊，第二第三脚趾下面足印更明显，老二老三呢是过度负重的，而老大呢他不负重，就引起了他的前脚掌疼痛，这个呢就是典型的折痛症的表现。细尾我们可以看见他的足弓这里头呢特别宽，就是你可以想象到他的脚是完全趴在地上，完全按在地上的，所以他的足印图呢就快要接近最宽的部位了。因此他是特别典型的扁平足。这个脚一下就看出来是我们王磊的脚，足部的受力大部分这个颜色深都在外侧，这个脚部受力的是表现一个足的内翻。同时呢其他脚趾印呢没有表现出来，是由于它是靠后脚，就是我们脚跟来过度负重的，前脚趾呢不着地儿，而且呢这个宽度呢也是相对比较宽的，初步看它足弓是不太正常的，它的这种负重的分布是不正常的。人杰的脚呢最窄的部位和我们最宽的部位呢接近二分之一，基本就正常的。天天阿姨的足弓也算比较正常，稍微宽了一点点。所以这个测试呢也一目了然啊。那在我看来这个扁平足啊，它可能是不是就是形态上的不同罢了，那么它究竟会不会给我们造成危害呢？扁平足呢的确会给我们身体啊足部造成很明显的危害。首先呢引起一些临床症状，就是疼痛，内侧撞击地面出现疼痛。其次呢它足弓一塌陷以后啊，后足跟出现歪翻，歪翻以后呢它就会这个跟骨撞击，这另一个腓骨出现撞击痛，就像撞钟一样的每天梆梆梆在撞。撞击呢这个就出现撞击综合征，就会出现疼痛。还有呢它会出现关节炎，就是我们正常的脚啊是一个直立的，就像我们一个大楼一样，那如果我们这个脚后跟出现歪翻，就像我们脚这个大楼的地基出现倾斜，倾斜以后呢它受力就改变，就像我们的汽车四个轮子，其中有一个轮子呢它变得高或是低，那它的车在马路上行走的时候就会咣当咣当咣当晃，就会把轴承磨坏。那我们的轴承就是关节，每天都这么不正常的磨损，它就会出现关节炎。关节炎呢就更疼，进一步呢会影响到我们膝盖。就像我前面讲的，低肌歪了以后整个楼呢也要倾斜，就像比萨斜塔一样，我们脚的上面就是膝盖。然后呢髋关节、骨盆和脊柱，我们想象一下，每天这么这样的走路的话，它受力就改变了。某个关节，我们膝关节的一侧过度受力，我们的髋关节一侧过度负重以后，也是出现不正常的磨损。
造成我们膝关节、髋关节和脊柱的疼痛。所以真没想到扁平足还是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一系列的麻烦的，尤其您刚才说到的髋关节啊，还有我们的膝关节，看着离着很远，但是它依然会产生诸多的问题。那么我们如何来缓解扁平足呢？接下来我们就请同仁医院陈亚平主任医师为大家呢带来康复方法。我们主要是进行肌肉力量的训练，然后呢让它维持我们的足弓。现在你跟着我来做几个动作，我们先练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小腿的肌肉，叫颈后肌。这个颈后肌是维持内侧纵弓的非常重要的一个肌肉。那我们把两个腿分开，和肩同宽，把脚抬起来，这样的话是我们的颈后肌它在用力。然后你这样站起来以后呢，也是维持十秒钟，放松，放松，停一秒钟，然后我们再重复，重复十次为一组，我们做到两组。这是第一个动作。第二个动作我们可以这样练习小腿后侧的肌肉。那么后侧的肌肉实际上它也是维持我们的这个纵弓的一组非常重要的肌肉的力量，临床上管它叫提重，就是我们把脚跟提起来，哎，我们把它提起来，哎呀好酸呐，有点像在穿高跟鞋的感觉。对，然后也是停留十秒钟，然后我们放松休息一秒钟，然后再重复，也是重复十次为一组。第三个呢特别简单，我们把脚这样缩起来，哎，把这个脚呢给它缩短了，我们管它叫短足运动。那为什么要这么做？这样的话它是练习脚底下的内在肌，脚里头有一些小的肌肉，起点和止点它都在我们的足部，那这些肌肉呢它也是维持我们足弓的非常重要的一组肌肉。脚心当中内在的小的肌肉，肌肉，对对对，哦，哎，明白了。然后缩足，停留十秒钟，放松，放松休息一秒钟，再重复，也是十个一组，做两组就可以了。而且这些动作呢都是可以利用碎片化的时间，比如说刷牙的时候，有的时候看电视做这样的训练，而且也并不是那么的吃力，但是久而久之如果你坚持下来的话就会起到很好的效果，对吧？对，能够维持你的足弓，不至于让你的足弓更加迅速的塌陷了。好，我们掌声感谢陈主任的精彩讲解，谢谢您。谢谢。那么如果扁平足很严重了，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用一些矫正的方式啊来缓解来控制呢？是的，特别严重的扁平足啊，可以使用一个类似的这种脚型的鞋垫。那它的作用呢，就是可以把我们的内侧纵弓啊起到支撑的作用。哦，还突出出来了，好像。一般来说是定制的。那这个突出的部位呢，就对我们足弓有个支撑，往上提。对，同时呢，后足我们也可以发现它比较深。我前面提到我们后足是歪翻的。它呢。通过矫正外翻，将我们脚后跟放在正常一个位置，就防止我们扁平足加重，同时呢会缓解我们走路时间长出现疼痛的症状。但是有一点，就是它不能够完全矫正我们的已经存在的扁平足，但是对我们症状和延缓扁平足加重还是起到作用的。今天节目录制之前呢，我跟大家透露了一下，说呢你们穿一双自己觉得美美的鞋过来，那同时也带一双自己觉得日常生活当中比较舒适的鞋，我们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噔噔噔，有都换上了旅游鞋。哎呦，你这个，哎呦，别拍，特别干净，老北京布鞋，哎，特别好。我以前平时啊就特别爱穿这个，它又舒服又凉快，最关键的轻便不坠脚。后来呢慢慢的就不穿了。为什么呢？因为体重大，然后呢脚呢稍微往外侧的这个力量啊，就是支撑有点问题之后呢，就发现这个底儿太薄，它减震不好。所以后来就不穿这个，穿底儿稍微厚一点的，有支撑力，就能缓冲一下的鞋了。佩云呢，我跟王良老师刚刚说的那个原因很像，就是因为我经常脚掌痛嘛，如果穿太薄的鞋，我走路走很多的话就会更痛，所以我就会选择一些底稍微厚一点的运动鞋。你这个底也太厚了点，就是还能增高。我知道高跟鞋不好，所以我选的是平底鞋，比如说像那个出去遛个弯啊，然后那个开车啊什么的，就会穿这样的。这种鞋还是非常不错，就轻便，同时又能够感知到路面情况。对，而且很跟脚。
人杰的，我带的是一个板鞋，我不平时穿那种尖头鞋嘛，所以一般录制一场结束之后，我就立刻换上这个鞋，舒服一点。因为板鞋的话，它中间这个位置很宽，所以它整个脚就不会这个蜷缩起来。然后最重要的话，其实我在鞋里面会放上非常舒服的鞋垫儿，就特别软的那种，你踩上去的话就觉得好像踩在棉花上面，特别硅胶垫。对，就是因为我脚后跟特别疼嘛。然后所以我一般都是脚后跟这位置特别软和的，踩上去就很舒服。你看你那叫板鞋，其实我这个呢也是叫运动鞋，这里边特别软。你也有垫子？这里边没有垫子、没有垫子。这个鞋设计的就是这个里边很软、很软、软底特别舒服、软底的。然后呢它这个布面嘛又穿着比较舒服、然后橡胶底，走路呢很轻松，知道不累，选这样的鞋脚就不会疼。是时候请张主任为大家介绍一下一双舒服的鞋的自我修养了啊！您今天也给大家带来一双鞋，您觉得什么样的鞋是合适的，是舒服的？对于我们扁平足选鞋呢，首先要选择支撑性好的。那怎么叫支撑性好呢？就是我们足弓的部位，也就是鞋的正中间，不能太软，太软的就没有支撑作用。大家在家里呢，拿出各自的鞋做一个小测试。一手呢握住鞋尖，一手呢握住鞋跟，那我们对折，哎，一对折呢，你会发现折弯点在哪里呢？我这双鞋呢的确比较好，折弯点在前三分之一的部位，而不是在正中间的足弓部位。阿姨那个是在中间了。田阿姨那个就是在正中间。我这个想折哪折哪，过于柔软。这个佩云这个无法折，西伟的他这个鞋挺好，有的类似这种小鞋呢，它折弯点在正中间，就像田阿姨这样的，对我们的足弓支撑是没有作用的。人家你在掰什么呢？这我折不下去。九牛二虎之力。对，这个你怎么样？他这个掰不动，是不是不太好？对，太硬也不好。太硬了，太硬也不好。脚趾啊，前三分之一这里头呢需要活动，就像我们这个模型一样，其实和我们手指一样。这里呢需要活动，如果像佩云这个鞋呢，它没有活动余地，就是很硬很硬的，那我们走路特别时间长会感觉脚这里发板，因为它比较硬。这种鞋呢走路啊，脚趾呢可以上下有活动范围，相对来说比较舒服一点。更重要的是折弯点没有在这里头，不像我们王磊同学的折弯点在鞋的任何部位都能折弯，那对我们的足弓呢是没有一点支撑作用的。那佩云的这个鞋呢，如果再高一点，基本上这个也算叫松高鞋。有些女生尤其夏天特别喜欢穿特别高，但这个鞋的比高跟鞋相对舒服一点，但是它有个缺点，就是对地面的感知不好，尤其在晚上你走到一个坑，你可能就容易崴脚。这个对，尤其对老年人，他本来这个末梢神经就不太好的情况下，用这种鞋就更容易摔跤，所以还是要注意一点。今天我们为大家详细的探索了一下我们的足踝地图啊、也为大家找到了拇外翻、直痛症还有扁平足三个痛点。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即将告一段落，在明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请张主任为大家梳理我们足部的剩下的痛点，希望大家能够持续的关注，也希望大家呢能够爱护好我们的足部，走上健康之路。好，节目最后再一次感谢张主任的精彩讲解，谢谢您，也感谢我们现场的嘉宾朋友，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收看健康之路，我是丁西，下期节目再见了。